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俄乌战争打到现在啊，其说不一，关于战场上到底怎么样，俄罗斯挺得住挺不住，乌克兰是不是要大反攻，乌克兰是不是军队世界第二强，然后美国俄罗斯撑不住了，甚至是胜利日呢乌克兰将赢得更大胜利之类的，这种消息在中文互联网上在传，有一股力量，相当强大的力量，正在制造俄罗斯必败，美国北约必胜，而且美国北约团结起来将形成绝对优势打败俄罗斯。有没有这种可能性啊？毛主席早早我们说啊，事情都是两个方面。有呀，美国和北约加起来力量是很强大呀，俄罗斯跟他们比起来力量是小呀。但是毛主席又教导我们说，我们千万不要把敌人看作铁板一块，我们的对手里边大家有不同的利益诉求啊，公知们喜欢把事情绝对化啊，我们脑子要使自己复杂起来，我们必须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列宁说这是马克思主义活的灵魂，离开了具体情况具体分析，你就搞不清事情到底怎么回事，因为它可能这样可能那样，没有非黑即白，没有非好即坏，没有非大即小，那是幼儿园的孩子两分法。比方说现在的乌克兰打成这个样子，美国和他盟友团结一条心吗？真的吗？美国真能 hold 得住吗？现在 hold 得住的词儿不说了，美国真的 hold 得住吗？乌克兰啊和俄罗斯的冲突，美国在幕后操盘，看着操盘很得意，他真的就能够把这件事儿按照美国人如意算盘做下去吗？这一个戏一定会按照美国导演的这个路径发展下去吗？大家知道不知道，写长篇小说的人，无论是方方呀、贾平凹呀、陈忠实啊，还是莫言呢，还是什么人，都知道写长篇小说呀，那里边是有情节有人物的，可是那人呢，他会有自己的性格逻辑，你写着写着，这个人只要是他立起来了，这个人他自己会顽强的按照自己的命运逻辑、心理逻辑往前走。作家不约而同的谈到说，哟，写着写着就是搂不住了，搂不住了。为什么搂不住了？他自己有自己的命运逻辑嘛，对不对？乌克兰这事儿也有自己的命运逻辑，对不对？美国幕后操盘，现在美国人发现，哎呦，不像中国说共知说那么简单呀，现在扩大化、复杂化、长期化，美国在这里边来回葫芦，美国呢带着伪善的妙计，是为了民主打击独裁，甚至把俄罗斯说成法西斯，你种族灭绝，你法西斯，美国是这么包装自己的，现在的词叫人设。但是这个事儿真能搞下去吗？美国的这种伪胜伪善的面具，这种所谓离岸平衡的套路真能搞下去？美国大忽悠真能说服全世界人民跟着来？有傻子，傻子过年瞧街坊，隔壁王奶奶经常说有傻子信这套。中国有没有人信？也有个别人信啊，有人说但不见得真信，他说是因为最近这两天知道吧，微博还有其他几个平台显示什么？显示说话的人的地址啊，不是你具体地址，就是你那城市。嘿，我突然间发现我的微博我的头条后边怎么平静了很多，上来骂的，上来就胡囵的，造谣的，撒谎的啊，上来就哎，这种人怎么少了很多呀？少了很多，为什么？因为你最水落去就看到谁没穿短裤站到那个地方，对不对？美国今天这种大忽悠战术在整个乌克兰战争当中人们看的是比较清楚，因为我这么说，那这比较笼统。具体说，你拿美国和法国的关系来说，这美国是习惯给别人扣帽子的，对不对？扣帽子是为了赢得盟友的很好的方法，但是你盟友也不傻呀，对不对？盟友的小船，友谊的小船啊，说翻就翻啊。比方说，对美国人来说，美国人要最恨谁，就把种族灭绝的帽子往谁脑上扣。我前不久刚见了一帮美国人。接了一帮美国人，这坐一排美国人，我问了一个特别严肃的问题，我直截了当的问，你们说中国种族灭绝是吧？中国新疆种族灭绝，你们到底有什么证据啊？因为我们是闭环的，词儿叫闭环，特时髦，不能录音，不能录像，不能对外讲他们是谁。这个前提下，这美国人坐一排啊，他们的身份也不能说，反正我告诉你不是老百姓。对话。那既然如此，又不录音又不录像，是不是啊？
也不拍你们的照片，还这个不能说你们是谁。那你给我透个明白话，你说我是中国老百姓一个退休老头，退休那么多年了，胡同里经常被老太太欺负，我这么一个平常人，你跟我说说，哎，你们说中国种族灭绝，新疆种族灭绝，证据呢在哪儿啊？哎，这麻烦了，这几个美国人，你看过我看你，瞧他们的鬼样子，瞧那表情，这表情，你有证据拿出来，你说服，你不是要说服我吗？你不是因为看到司马南做节目，你们美国人说司马南啊，这个节目我们说服你，我们希望更理解沟通好啊。你现在你告诉我，中国种族灭绝证据在哪儿？就为这事纠缠半天，他们就说不出个滋无毛有来。那我可不可以认为你们造谣呢？对美国人来说啊，种族灭绝是块砖，谁不听话就砸谁。这话朝阳少侠说的多好啊，他想抹黑谁就说你种族灭绝，他编造新疆种族灭绝世纪谎言，没有任何证据。所以啊，美国人编造这个东西自以为抹黑了中国，其实呢他是把多少年来美国一些政客精心塑造的美国人重诺守信啊这种开明的形象，他自己涂了自己满脸花。我们胡同老刘说打你妈满脸花，打满脸花，自己把脸涂，你原来是这德行啊，你美国人不撒谎，你这谎言就世纪谎言，瞪眼撒谎。中国新疆的棉花那白莹莹的长绒长绒棉，你非脆痛吗？你非说那个东西有问题，种族灭绝，还有强迫劳动，什么集中营，在俄乌战争当中美国也搞这一套。美国这次不是给俄罗斯安上一个种族灭绝的帽子吗？说你本来伊斯坦布尔谈挺好吧，俄罗斯乌克兰双方代表达成协议说停火，我们怎么着怎么着怎么着，谈的最有成果就是在土耳其这次觉得倍儿露脸，两边驮着，土耳其兄弟，土耳其给你驮着，你们俩好好谈，能谈好了中午吃面条炸酱面，谈得很好，对不对？但是呢这次古特雷斯见普京的时候，你发现了吗？普京说了谈得挺好，突然间乌克兰就大踏步的后退，干脆搭了半天积木，搭呀搭呀搭几个小房子，乌克兰代表一脚就踹翻了，不干了。为什么呀？说是那个大屠杀事件，普京说这事儿跟俄罗斯军队没有任何关系。跟谁有关系啊？跟乌克兰有关系啊，跟英国有关系，跟美国有关系。你们善于制造这种谣言，全世界争取舆论，说俄罗斯杀人，俄罗斯种族灭绝。对于中国人来说呀，我们这事儿啊，我两头说的我都不信。但是我想了想，就拿我们新疆维吾尔自治区的事儿来说，你美国没有任何证据，你拉着西方的媒体开足马力好几年，你连续造谣说中国种族灭绝，什么集中营，什么乱七八糟的。我们在中国呀，新疆我们去了多少遍呀，多少朋友，有这事儿吗？压根儿没这事儿。胡同大爷司马南问你的时候，你们好几个有身份的人，对吧，身份证的人，你们一个毛都不敢吱吧，一句话都说不上来吧，可见你们造谣，你们对中国这么造谣。那你有没有可能这次乌克兰所谓的种族灭绝事件也是你们造谣？你们造谣有习惯呀，你们有前科呀，而且你们造谣手法很老道，手法又太接近，对吧，变魔术的同一个手法来回变，别人就看清了，你看着手上什么都没有，对不对，一个手绢放到手里没了，哪儿去了？很简单呀，你有一个魔术小道具，看着是不是个胶皮手套，看着个皮肤颜色一样，手指头长了那么零，是长了一公分，别人看不出来，对吧，你就藏着里了嘛，把戏。我跟您说各位，我在中国魔术艺术家委员会里边还担任过委员嘞，那是好多年前的事儿。那时候中国魔术家委员会为什么把司马南吸收为委员呢？很简单，我在江湖上专门揭露各种骗子，为了揭露他们，我们不得不研究他们的手法。我现在对这事一兴趣不大了，现在依然有江湖上的朋友找我，一司马这怎么回事的感兴趣，我没兴趣。我对美国人、英国人、乌克兰人，你们在地缘政治的问题上你们造谣，你们编造什么种族大屠杀事件这类把戏更有兴趣。因为你这个把戏跟那个江湖上那把个手绢变没了那种小把戏啊，一个烟头没了这类把戏，那比起来是小巫见大巫啊。所以我现在对美国人你们造谣啊这种手法，你说俄罗斯种族灭绝，给俄罗斯扣上这个帽子，嘿，我怎么扯到这儿？我对不起，我说跑题了。我本来说的是啊，美国给俄罗斯造谣说俄罗斯啊搞种族灭绝，结果呢被自己的亲密的盟友打了脸。
亲密的盟友是谁呀 ？France。拜登不是前几天指责说俄罗斯在乌克兰实行种族灭绝吗？刚说完，两天之后，法国总统马克龙就上中学就跟老师搞对象那小子，马克龙就接着拜登的话说，是不是应该使用种族灭绝？这是一个专门的术语啊，这种术语呢，应该由律师界来界定啊，而不是由政治家来说。这话咱们一直是把西方看成铁板一块的，美国、北约，然后跟俄罗斯干，法国也递武器，但是你看呢，有差别没有？毛主席说敌人从来就不是铁板一块，我们要具体情况具体分析，即使是一个人前后态度也不一样。看看这次大选成功了吗？哎呦，回家里说老师我赢了，赢了大选。马克龙脑子有清醒的一面，按说美国是老大对吧，拜登年纪也大，马克龙77年的78年的，拜登哪年的？拜登40年代的，那不是大爷吗？大爷又是大国，又村长。拜登刚说完俄罗斯种族灭绝，马克龙这话什么意思啊？就不承认呐，意思很明白啊，就俄罗斯是不是搞了种族灭绝，你拜登说了不算，我们法国人说了也不算，其实就是我知道你们老搞这东西骗人的，我都不信。也就是说，拜登先生搞的俄罗斯种族灭绝这种大屠杀之类的东西，媒体煽乎很厉害，但是自己最亲密的盟友法国总统接话茬不认账。你看看美国连自己最亲密的盟友法国都忽悠不了，那你法国人有个主义叫戴高乐主义，就独立自主主义，就不尿美国主义。我法国大革命开始，法国在人权啊、自由啊、宪章啊这种的西方的自由文明价值观方面，法国就是引领者，而且整个欧洲形成一体化，那是法国人认为自己是天然的粘合剂、天然领袖。法国人瞧不起美国这个暴发户，所以戴高乐在上个世纪60年代的时候，那强调独立自主，就差说自力更生了，原子弹都自个儿干，而且美国人把原子弹弄到法国来，戴高乐说你给我出去，你给我拿走，拿到英国去，拿到英伦三岛去，你给我拿到这个什么什么什么德国去，那时候德国人不是二战之后一直抬不起头来吗，拿到德国去。戴高乐这个话激怒美国人呐，但是法国人说戴高乐那是大英雄。戴高乐主义现在人不怎么提了，我前天做一期节目讲过这事儿。现在呢，戴高乐主义深深地印在法国人心里。法国人现在作为二等国家，而且呢情况每况愈下，法国人是心有不甘的。刚刚法国人和澳大利亚的一个常规动力潜艇的计划，一个大单叫美国人和英国人给祸害了，法国人记仇啊。马克龙在接受法国电视二台采访的时候说了，接着拜登的话茬说要慎用种族灭绝这种话，这话不能随便说的，这是一种话术，尤其是因为乌克兰人和俄罗斯人是兄弟民族，是同一个民族。我讲这话说的狠呐，种族灭绝，乌克兰人难道不是斯拉夫民族吗？乌克兰很大一部分人斯拉夫民族，用普京的话说，挚爱血亲，怎么能种族灭绝呢？我跟你一个种，我跟你一个族，那我怎么种族灭绝？这话不能随便说呀。你看马克龙这小子跟老师谈恋爱的时候，我估计啊，他也是属于那种比较聪明啊、聪明上进的好学生。这个概念扣问的多深呀，有哲学思维啊。你说俄罗斯人种族灭绝，他一个种一个族，怎么一个种族灭绝啊？马克龙这话他不是一个理论研讨会什么线上峰会随便说的，是拜登刚说完马克龙接着话茬，这不是给拜登卷回去了吗？前几天马克龙胜选总统，最逗的是拜登第一时间发短信祝贺里面甚至使用这种词儿，说法国是美国的最古老的盟友，甚至连夜打电话表示祝贺。结果你猜怎么着啊？美国人没想到，拜登也绝对不会想到，马克龙的工作人员以日程太紧张啊，现在没时间呐、啊，拖到第二天呐、啊。真的，就是打电话来是拜登的电话。美国是地球村长，美国世界上老大，你法国总统，你拿什么架子呀？
就拿着架子就摆在这儿呢，不接，没时间，拖到第二天。按照中国人说，按照周总理给我们外交部定的规矩，叫外交无小事啊，拜登遭冷遇啊。所以这件事儿你看着是个程序性的问题，但是明里暗里啊，细节上你就仔细分析。你看，先说拜登说那个话，就是呛着美国人去的，然后当上总统之后不尿你啊，明里暗里法国人的态度就明确的。美国有个纽约邮报，不是时报，纽约有个邮报，邮报说啊，说这种情况啊，说明在拜登尝试联系外国领导人的时候，已经不是第一次遇到了。你看看，这种新闻啊，我觉得我们的报纸啊，应该多报报。你说那一个国家领导人，然后突然间他的助理说，请大家现在暂时退席，有些事情呢，这个不方便，然后大家全退。这事儿你可以不讲，对不对？年纪大了。80多了，突然间有的遇到某种不方便，有些肌肉群他突然工作不利，那也导致尴尬，这种事你可不讲，对不对？因为你涉及到人的这健康方面的原因啊，也涉及到外交礼仪，涉及到公开场合的一些不雅，这可以不谈。但是你拜登打电话啐过几个电话，人家被拒接了，这事儿可以讲讲吧？那讲这事什么意思啊？我的意思，这事儿很简单呀，这事儿就是美国今天在美国的盟友当中，也不是说统一思想、统一认识、统一行动。把认识统一到拜登的认上来不可能，把认识统一到美国的认上来不可能，把思想统一到拜登的认不可能。美国是美国，法国是法国，德国是德国，英国是英国，他们在有些事项可以一致，在很多方面不一致。因此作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我们在这类事情上，我们就不能把他们看成铁板一块。这不是毛主席统一战线思想吗？我们为什么脑子那么简单呢？把他们捆到一块来说，所以啊，俄乌在欧洲门口交兵，美国安坐千里之外指点江山，指望着从俄罗斯战斗到最后一个乌克兰人啊，这个打到最后一个乌克兰人，听起来很壮观哇！美国说了支持乌克兰人打到最后一个乌克兰人，妈呀，几千万人的6000万人吧，打到最后一个要死6000万人。泽连斯基臭美啊，觉着哇，美国支持我，你牛什么牛啊，你拽什么拽，6000万乌克兰人打剩最后一个，就剩你老哥一个，接着演悲剧。所以美国人不怀好心啊。朝阳少侠说，就是把欧洲绑在火上烤。这个判断我看有脑子的人都会这么讲。欧洲人没脑子吗？欧洲现在的政客把黄鼠狼下耗子，一窝不如一窝，是真的。火柴和氧气儿，越养那个越抽抽，这是真的。默克尔大妈也下台了，但是欧洲依然是出过很多思想家的地方，欧洲人不傻，或许在一时情绪下被人忽悠，但终究不可能长时间被蒙蔽。直到今天，那些说真话的人，因为有一次我给各位看了德国的一个女议员站出来，那个儿很大，说话声音有点中性，声音很粗，就把德国没有必要的那跟着美国人到一起去，我们被美国人欺骗了，我们替人数钱，我们不能做这种愚蠢的事情。是有些人脑子清楚的，所以美国也有感慨呀，队伍不好带呀。马克龙对手叫勒庞吗？那女的，她曾经一针见血的说过，说美国人只想树立敌人，他们树立敌人好让盟友团结在美国的周围，在他的统治之下。你说话说多明白。勒庞虽然他选败了，这次马克龙把他打败了，他仍然拿起了 40% 的选票啊，他的意志，至少他的意见反映了 40% 的法国人的意愿。他说的话是，老娘当选，老娘退北约，老娘当选，老娘要和俄罗斯发展正常关系。所以就因为他这种宣称，他这种话，美国 CIA 动员起来紧张的要死，绝对不能让他上去。你以为他这个说法马克龙心里没有啊？马克龙和勒庞啊，在心里边有一个东西是一样的，程度上或者对外表达有差异罢了，都是不甘心被美国欺负，美国奴役，不甘心呢在美国一个旗子之下。听我的啊，法国人不想听，但是现在的情况下也比较复杂，不想听，法国想独立自主，再走戴高乐的路，马克龙毕竟不是戴高乐。这期说到这儿，感谢收看，再见。